相瞒，在我眼中，在座诸位都是蝼蚁。不可能！这是11将还是12将？不可能！信不信呢？各位蝼蚁，障眼法是圣人气象，此人多半是有靠山依仗，还是先谈清来由再说。既然来者是客，本神且不追究你的傲慢无礼，敢问有何指教啊？哎，指教不敢当，万万谈不上指教啊！哎，我是说，如果接下来你乖乖听话，就饶你一条命。忍不了！便是老爷你事后重罚，属下也要把这小子的脑袋打开花，再把他脑浆收集起来。玉液琼浆这个说法才算齐全。请，不得对客人无礼，速速退下。以老爷的性子，断然不会故意说这些虚头巴脑的话。老爷，莫要再菩萨心肠了，就让属下来告诉这小子，如何做咱们大水府的座上宾。不信吗？致敬！积水成渊，交火生烟。我的手段可不是什么障眼法。不可能！难道是真的？真是圣人气象！我说，这位蝼蚁，信还是不信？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不管了，就算是天王老子驾到，我也绝无引颈就戮的道理。水山老爷脾气真不小啊！怎么可能？赤水复行，散。你已经出手一次了，该我了吧？不知道你神魂能撑得住多久啊？区障眼法，我有何惧？不信吗？蛟龙生烟，蛟龙生烟，蛟龙生烟，生烟！这位蝼蚁，信还是不信呢？陛下，我信，我信！水山老爷，你这神魂还不如一个泥腿子少年呢！积土成山，风雨兴焉。都是真的，真的是圣人致敬。信还不管管？忤逆命令，冒犯贵客，死不足惜。老爷，叫你动手，让你退下，为什么不听？老爷，你怎么会？家，别怪我。小小池塘爬虫，也敢三番两次试探大爷我？你之前试探2次，我就2脚将你寒食江剁成3截，看你以后怎么统御大小江河16条。这位水神老爷终于老实了，你方才的骨气呢？这位真仙，就不能放我一马吗？仙师再来一脚，我便于死无益了呀！你若听劝，我又何须费这般力气，对吧，水神老爷？公告，
不见真仙。那条鱼精说了什么？报告真仙，他说了，应该是，他说真仙风度翩翩，出口成章，定是儒家圣贤，绝对不会滥杀无辜。真以为我听不懂啊？宰了！好嘛，老爷，你们真仙恕罪，可否？我数3声。3。真仙，一坨。你认不认得我？我是黄庭国派来的御史。参见御史大人。认得，刚才是在下有眼无珠，还望御史大人恕罪。不会吧？这都认得出来？那眼珠子得挖了吧？御史大人为何？灵运派这些年跟大水府混的是越发壮大，该不会是要反吧？御史大人，此事绝无可能。我等自立派以来便立誓，只效忠黄庭国洪氏一脉，绝无二心。好，我真的特别欣赏你们这些忠义之士，所以你们都去死吧！御史大人，你怎么？真仙，灵运派与我大水府有100年交情，不看僧面看佛面，可否饶过他们？怎么，自断一臂觉得疼了？啊，真仙，你不会也以为我是黄庭国的人吧？我告诉你，灵运派盯上的那伙学子，连大黎皇帝都不敢惹，得罪哪一边你都死无葬身之地。而黄庭国跟他们就是一根绳上的蚂蚱，将来大黎兵马南下，他们难逃覆灭之灾。就这，你还惦记他们那点香火情？那就劳烦真仙，日后保我大水府无恙了。万死不辞！最烦两面三刀的废物了，所以杀！就这罢了，又不是我杀的，管我有用吗？真仙，一坨。一个来历不明的散修，一个伏龙观掌门真人的闭门弟子，勉强有那么点分量。我心情好，给你们个机会，杀了那些畜生，就能活。只求仙师开恩，小人做牛做马都愿意的。哎呀，你去问问那位老刺史，想不想继续继任？只不过是从黄庭国换做我们大黎王朝。如果不答应，麻烦你将他的脑袋送往秋卢客栈，给老板娘刘佳慧，她自然会明白一切。赶紧滚蛋！仙师，事情已妥，那我们大水府的人，这些年天灾不断，横祸频出，多亏了你，黄庭国才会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大水府真是劳苦功高，理应奖赏啊！此乃小臣分内之事，不敢受赏。水神老爷莫要推辞，这样吧，他，留着，
其余无关人等比蝼蚁还不如，全杀了，让他们黄泉路上好作伴。先师，怎么，还想喝一杯金玉液，再上路？对不住了，各位。猴子，臭秀才，搞个什么东西？你是想让我跟第二去散吗？不可能！老子哪怕是魂魄分离，仍是摧残。你有本事打死我！谁说的人性本恶？这是你吗？老子就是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胆小的，老子怎么还不来？也罢，没点手段也不敢惹到我头上来。我倒要看看你在装什么神，弄什么鬼。真仙，一坨。你真名叫唐江吧？在黄庭国这些年，辛苦辛苦。律波廷丙等此事唐江见过。哎呀，喊什么都没用了。回去后不用画蛇添足，继续蛰伏便是。是，下官告退。不顺几坛金玉液，就当是大黎欠你的。大黎从不欠唐江分毫，如今能看到我大黎蒸蒸日上，国力鼎盛，这滋味好过100坛金玉液。哟，这马屁功夫炉火纯青啊！老子不吃这套，滚！是。还在猜我是谁呢？哎，你能活这么久，多亏了你有个好爹。以兵家请神手段，请出儒家圣人金身法相，境界是假的，手段是真的，难怪让你吓得肝胆欲裂。父亲，你是想看看老子有没有能耐打杀你老子？父亲，这是为何呀？蠢货，你惹了不该惹的人。我姓崔，来自大黎京城。我还真是有眼无珠，以貌取人，原来是大黎国师亲临寒舍。失敬。你们这对姐弟，为了修行大道，搞得黄庭国灾厄四起，当真是百姓棺材添一层，皇帝龙椅加木头啊！混账东西！我们蛟龙之属想要跻身庙堂之列，唯有与一国山水气运互补，才能走将成交。与此对应的，也要承受一国覆灭的天劫暴雨。即便是我，也不敢轻易辅佐人间君王。可你们之中偏偏有些不安分的，总想着窃龙庆、清国运。什么？竟行如此鲁莽之事！爹，你明明……一直教你们谨慎修行，安分守己。你曾想，你们还敢做如此悖逆之事？不用国师动手，老朽自会好好教训这逆子。爹，我知道错了。爹。
怎么停手了？是老朽管教无方，还请国师高抬贵手。儒家72书院可是明令禁止，有胆犯禁者，杀无赦。难道老朽这点面子不值得国师网开一面吗？你真以为有资格跟我讲条件啊？你的本体，伏龙观内方砚台上的老兽小蛟。崔禅，方才我以礼相待，我还是欺人太甚，休怪我先礼后兵了。欺人太甚，你这条老爬虫又不是人。我跟你费了那么多口舌，你难道不应该用心揣摩我崔禅的道理吗？怎么会在你手上？天地生赤。你怎么会知道那石刻古文的真相？雷部天君亲手刻就，天地生赤蛟龙之词，赵氏黑水鲤鱼，天宫悲杀牛人，神鬼神术袭击。300年，你竟然打去了我300年的修为！哎，是不是觉得一切都很巧？怎么就被我算计进去了？从我带着那枚叫鱼露的棋子进入黄庭国开始，便以他身上的龙气为饵，逢庙便拜，诱得大水府上钩，故意入住秋卢客栈，让你女儿摸清底细。我没有骗你吧？那伙人身上散发出的龙气浓郁至极，连我都忍不住想要吃掉它。姐姐，不兴风作浪，枉为蛟龙。于是便有了你那对儿女暗中筹谋，经不住诱惑，授意灵运派动手，因此落得个自断左膀右臂的结局，逼你这头老蛟出山来见我。哎呀，要是灵运派真敢动手，驻守野福关的大李铁骑就会以此为由，一举吞并黄庭国。那时候你寒石江水神这点金身，还有你老爹的那点修为，都不够我塞牙缝的。那国师为何不将计就计，一举南下？之前大黎吞并北部各国，率军屠城挖万人坑的事没少做，那是立威。可接下来就不能这么一味痛快了。黄庭国是第一个拦路石，不能搞成千疮百孔的烂摊子。毕竟整个保平州的王朝邦国都盯着大黎的动作，所以我才决定给你们机会，与我大黎结盟，利用大水府的影响力，让黄庭国自然而然地成为大黎的国土。国师是希望魏郡守那样的忠义朝臣能够越来越少，别家支流的官员能够占据一国庙堂金钥更多，让黄庭国度众而牧者，习大而强坏。罢了，大事不可挡。大理有崔国师坐镇，南下必定顺遂。我程水东愿为大理坐镇一方山水，反哺大理国运。善。到时候你这条老蛟觐见真龙天子的场面，一定很好玩。至于你，放心，我那两脚就折损，等大黎吃下黄庭国，只会补偿你更多。愿为国师大人效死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今晚就有一件事要你代劳。你以为躲在幕后唆使你弟出手，就能坐享其成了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那座紫阳府早就被大黎暗中拉拢。你们建造的秋卢客栈，就是打入黄庭国的暗桩。父亲，女儿知错了。我知道，
你觉得一个小小黄庭国池塘太小，承载不了你的野心。但你觉得我在黄庭国这么多年，为何从未露出过真身？自然是父亲大巧若拙，行事谨慎。3000年前斩龙仪，杀得天下蛟龙好逸，万千水族纷纷停滞于元婴境，就此止步不前。至多走江化蛟，绝不敢走毒化龙。所以我很清楚，境界低的时候，反倒过得安逸；境界越高，就越凶险。父亲，不要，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。你哪天要是销声匿迹了，肯定是蠢死的。你们两个蠢货，害我白白少去300年修为。父亲饶命！女儿再也不敢了，女儿再也不敢了，父亲。你弟奉大黎国师之命，要将黄庭国蛟龙之属一网打尽，所以今夜我断你脊梁骨，算是救你一命。唉，同祸相依，也不全是坏事。知道了那位国师的底线，以后打交道就会容易一些。现在吃些小亏，总好过以后得意忘形，给人宰了都不知缘由。黄庭国嘉禄2年夏，贺茂龙3州，于此时地动不止，贺州最甚。城毁此岛，死者6万余人。嘉禄3年年关，寒食江水灾，本军溺毙近1万人。嘉禄4年，南方茂州山移地动，亡1000人。嘉禄8年中秋夜，衡州千二驳船起火，万余船民皆作灰烬。看，水神大人显灵了，求水神老爷庇佑！恭送真仙。嘿，我还是觉得你呲牙咧嘴那副德行比较有趣。没事了。崔东山呢？他跟我借了张符箓，打破了客栈的规矩，跳入那口老水井就不见了。陈平安，冲你发火的事，对不起。我只是觉得以后遇见事情可以商量一下的，包括这次。以后会的。就这样。不然呢？我还以为你会卷起袖子打我一顿。哦，想试试？不，我不想。你觉得崔东山是个什么样的人？看不透。我只知道他下棋尤为厉害，起手时就想到了收盘。自从进入黄庭国，我们就像是被他牵着鼻子走，像是他的棋子。如果你担心崔东山想要图谋什么，我猜很有可能是跟大道相关的，很大、很缥缈的东西。你想要做什么？一晚上这么贵，我要把银子看回来。我有种预感，好像这一路走来，遇到的诸多困难，都是被人安排的。你说过，
崔东山不敢对我心怀不轨，但没说他不会害其他人。崔东山以前告诉过我，他姓崔名禅，禅字比较难写。崔东山，你怎么不上来啊？啊？哈哈，我不敢呐。